要先去家了，等一下再回头再走瀑布了。我们先帽子山，然后双流森林瀑布，然后后尾加帽子山，我要山戴帽子，帽子山步道。凉亭，讲叫你遮整装一个较起哩啦，先踮遮整装一个较起哩，所以才会先做凉亭伫遮。我家没了，走一半再会打好不好？慢慢喝哦。全程偌长？228公尺呢，全长呢。帽子山都为上坡呢，前面讲你上湖地，海拔700公尺。即摆去时电灯拢无看见。哦，这以后较济了，要用休息。咱行过一半，1.5、1.6左右。哦，好，遮济。无这做遮大以后表示人拢遮休息。拿轮胎来。哦，即摆这段阁有。白索啊，表示较大啦，较歹行，无伊袂阁加牵迄条索啊。嘿啊，无伊加边仔加架一条索啊，要用扭的。热天也是爱注意蛇风，啊，即摆无要紧，即摆冬天要春啊。2K 了，还有850公尺啊！加油啊！要行袂到。我趁咱是穿什么？啊，穿看我穿这我也买买，啊，这我做样，个再我做样，这要到，搁敢若写了500公尺左右。哦，行往前走，要行袂到呢。山书啊。山书啊，这段阁偌水，这段迄行，这段阁偌水啊！耶！这段迄个景阁偌水，迄草啊阁发烂啊。2.5K 啊，搁350公尺，就到帽子山的三角点。看到亭子啊，阁有人伫遮休困。哦，这要到来。带回家养，结果都是大人在养。你们小孩子都说，都用嘴巴养。无啊，本来遮做一个凉亭，上帽子伫遮咧做用啊。帽子山啊，帽子步道。哎，黑狗 ，hello， 你伫遮你顾遮你的地盘哦。来，2.85，帽子山步道2.85高，凉亭做啊。啊，这中空的呢，这中你叫落去，会当遮登陆的呢。向东是看迄个内文村东岩。望着猪婆古山群，遐叫做猪婆古山群，遐叫做
珠婆鼓山群，哦，遐有啊，南回公路就有看。咱阮看到内文村啊，看到两个穿帽子。哎，来，你要来无？哎，尾仔摇落来，啊到来，啊到来，来好帽子山。不过中空写700公尺，但是这支的海拔标示写讲683公尺啊，差17公尺，误差这些误差真大。哦，帽子山啊，这边来看到台九的迄个内文村跟东岩村哦，遐两个部落两个川看的。哦，啊，这视野真好，看到迄个金川，几个山头，视野真好啦。这婆珠鼓山群啊，这山叫做婆珠鼓山群啊。这你的地盘哦，帽子山这个凉亭加你的地盘。好，直接翕。来，我问。直接翕哦，这。婆珠鼓山群呐，讲婆珠鼓山群好重呢，来，先独拍一张。哦。好啦，我一张就好啊，你先。哦，一张哦，啊无换我翕。占那个空间。85。高呢？啊高呢？台湾猕猴。我一只伫遐悬，搁伫遐悬3只，高你叫。白龙啊，怎啊看过，搁像一个拱门。只小黑狗安尼甲带落路来，安尼黑狗甲带落来啊。哦，这只安尼甲做咱的迄个引导者，甲引导呢，前导过来，安尼甲带落来呢。这只狗安尼真怪敢带入来呢，带路安尼，对帽子山顶敢带入，双流瀑布、香楼瀑布。细啊只啊，真一细只鱼啊对啊，啊像斑纹安尼呢吼。哦，行，好啊来，较大只。炸黑了。不跟上去了。那我们就走到这边回去。大只较大只啊，哦。我好累哦。来，我们没有给我婆全部吃完吧？没有，过来，对，哎，把它吸引过来，虾米的。鲨鱼。